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的名字叫 Edward， 我很高兴的能够参加创意大赛。今天我为大家带来一首歌曲，张惠妹的《记得》。谁还记得是谁先说永远的爱我？以前的一句话是我们以后的伤口，过了太久，终于记得当初那些温柔。我和你手牵手，说要一起走到最后。我们都忘了这条路走了多久，先希望有一天，有一天，有一天都会停的，让时间说真话。虽然我也害怕，就在天黑之后，我们都不知道会不会有以后。